这首歌讲的是一个每个人对于花的一个概念，也可以说是自己对于人生的一个态度。大家听到的这个笛子的声音，是我把笛子的声音首先从 sample 里面剪出来，剪出来完以后镶到我的钢琴上面，然后设置好指数以后，然后会移动它的这个 pitch。 2000 years later， 然后在 bass 的选择上面，我也选择了比较重的 bass， 让整个这个音质出来的时候会非常清晰，也是用 bass 把这一切的东西全部一下打出来。